大家好，欢迎来到天才少年的 YouTube 频道。生老病死是打死狼的准则，没有人能够逃过。可是如果出现能够起死回生的传闻，那到底会有多少人为之疯狂？今天我给你们讲一个关于起死回生的故事，还请你听我说。名字菜是一位每次都能拿第一名的小学生，他跟其妈妈一起生活。一次他在山上他的秘密基地用矿石收音机收听一首从来没有听过的美妙音乐，音乐如同人的心灵一样纯净。还偶遇到一只小猫咪，可是接下来几次他都再也没有听到过。这天明日赛的放学之际，老师通知大家山上会出现类似熊一样的怪物，让大家上学的路上结伴而行。同学 U 邀请明日赛一起回去，但是明日赛假期有急事就拒绝了。他去店铺买完大米，回到家后收拾房间，做完晚饭就又一次跑到山上。在去往山上的路上，他真的遇到了老师所说的那只熊。明日赛想跑却又被绊倒，就在熊快要攻击他时，一位少年却出现了。他用身上水晶项链引诱熊，趁机划伤了熊的腿。熊用长尾巴将少年甩到栏杆上，破裂的栏杆划伤了少年的手臂。就在熊准备再次攻击少年时，少年的水晶发出耀眼的光芒，杀死了熊。这时一辆火车驶来，并及时刹车停下。但当列车员下车查看情况的时候，少年早已抱着明日菜飞身跃下桥梁，带着明日菜来到安全的地方。少年告诫明日菜以后不要独自来到山上玩耍，就离开了。那只不知何时出现的猫也跟着少年走了。列车员在当时就立刻报警，当警察赶到现场，其中一个中校似乎知道这是少年做的。他们在山下的河流找到熊的尸体，尸体上已经出现少年项链一样的水晶。第二天明日在还是忍不住好奇，再次去了山上。少年像是有预知能力一样，知道他会再次来到山上。过来不一会儿，明日在就出现了。明日在看到少年的伤口，就打开自己的小基地取药给他包扎，接着打开收音机，利用父亲留下的矿石代替耳机管调频调的音乐节目让少年收听。当明日在讲到自己以前听到美妙音乐时，少年震惊了一番，原来的音乐就是少年创作的。可就在明日在还想继续了解少年时，对方却说天已经晚了，你回去吧。逐个应一下，不过明日在还是没有离去。少年独自蹲下，说自己叫顺，来自遥远的雅各台，还说有一个无论如何都想见的人，不过现在愿望已经实现了。顺站起来让明日在以后好好活着，并亲吻了明日在的额头。这个举动让明日在惊得什么话也说不出来，害羞的跑回了家。看着星空上顺伸手好像抓住远在天边的星星后就跳下悬崖。第二天清晨上完夜班的母亲回到家后，才发现明日在准备了两份便当，询问后才知道这是明日菜做给朋友吃的。因为今天妈妈不上班，所以打算晚上一起出去吃饭。明日菜高高兴兴地说会在六点前回来，因为他回来之前要先去朋友那里。可是明日菜在山上等到很晚，顺也没有出现。而另一边，妈妈接到一个电话后就焦急地等待着，直到明日菜回到家后，妈妈才激动地抱住了他。原来那通电话是警察找到一个系着明日菜围巾的尸体，很显然那是顺的尸体。围巾是当时爆炸伤口用到的，妈妈把顺坠崖死亡的事情告诉了明日菜。明日菜只是否认着说是警察搞错了，不是顺。但是经过对方违约，心中还是浮现出了一缕不安。第二天上学，原来老师因为产假换成了另一个男老师申吉。申吉老师在课上讲述了一段神话故事，结果竟然提到了雅各台。明日菜听到这个地方名后感到很震惊。下课后明日菜就到老师家拜访是否真的有雅各台。老师给了明日菜一本古籍，上面是雅各台本位的图片。更震惊的是图片上竟然是顺所杀的熊，因为这些都是传说，老师也并不能肯定说一定存在。但是明日菜却坚信着一定存在雅各台，因为他可是亲眼见到那头熊的出现。回到家后的明日菜从窗户看去原来和顺相约的地方闪烁着水晶的光芒，于是急忙跑到那里，并且真的有一个和顺长得一模一样的男孩出现。明日菜误以为是顺，却被男孩给推开了。忽然一架飞机出现，追在还有一队人马堵住了他们的腿路。这些人想要男孩身上的水晶，看到对方出现后，男孩没有犹豫，直接抱起明日菜跳下悬崖。头部马上命令下去立刻寻找男孩，两人追入悬崖并没有身亡，对方还把明日菜带到一个山洞。可还没有等他们喘息，外面的人就轰塌了山洞。男孩带着明日菜去山洞深处走去，到了最深处，一条几千万年前早已灭绝的鲸鱼拦住了他们。男孩告诉明日菜这是雅各泰的守卫，原来之前那些军队的人就是来抢夺男孩身上的雅各泰钥匙，也就是那串水晶项链。水晶会自动保护被伤害的人，所以男孩把水晶交给明日菜，自己只是把守卫打晕。可是当面男孩力量根本无法对抗守护者，所以后来的一队人用机枪直接杀死了鲸鱼，并围困了明日菜他们。头目威胁明日菜交出水晶，不然就杀了男孩。明日菜为了保护男孩自己走了过去，
水晶经过一面墙的时候，墙里发出耀眼的光芒，头目带着明日菜走过去，并用水晶打开了通往雅各泰的大门，然后拒绝后面的队伍进来。于是明日菜他们三人进了路口，等到大门关闭后，头目摘下帽子，原来是申请老师。老师向明日菜他们解释，自己来这里是为了救死去的妻子。原来雅各泰还有一个传闻，那就是能够复活死去的人。同时男孩也向明日菜解释，自己不是顺，而是他的弟弟心。顺明知道自己去地面会死，但是为了见自己所想看见的东西，依旧不顾阻拦。因为雅各泰里面也有地面上的人类，可是由于地面上的人类太过于贪婪，所以雅各泰最后还是封锁了自己的地盘，所以心就叫他们先走。申请和明日菜则一起探索雅各泰的秘密。等到雅各泰荒废的村庄时，那只跟随顺的猫从明日菜书包里钻了出来，在雅各泰的阳光照耀下，明日菜口袋的矿石发出了光芒。老师认出了这是和水晶一样的矿石，所以让明日菜一定要保管好。而独自离去的心向雅各泰长老交还任务时，长老斥责心不该把地面上的人带下来，更不该把水晶碎片，也就是明日菜的矿石留在外面。长老随后让心将功补过，重新给了他一个新的任务，拿回水晶碎片。于是心不得不再次出发。夜晚，明日菜被两只遗珠怪物抓去关了起来。第二天醒来的明日菜发现还有一个小女孩，这些怪物还把光和水只躲在黑暗中伺机行动，还有心循着他们的脚步而来。现在的明日菜跳下悬崖下的河流，可中途却发生了一些意外。好在老师跟着猫咪找到昏迷的他们，在小姑娘的指引下，他们来到一个村庄。因为地面的人对于这里生活的人来说是不祥之兆，所以守卫不让他们进去。好在女孩的爷爷看在他们救了小女孩的面子上，才出来勉强留宿他们一夜。第二天，老师和明日菜在老人的指示下离开。不过他们已经询问了一些关于妻子回生的信息，而受伤的心则在这里养伤。等到心醒来的时候，恰好看到守卫去追上明日菜他们。心于是最想去保护明日菜他们，他不知道自己为什么这么做，好像自己就应该这么做一样。其实他不过是为了还老师之前的救命之恩罢了。有了心拖住对方，明日菜他们很快就到了生死门前，但生死门却是在悬崖之下，明日菜克服不了恐惧留在了上面。守卫们在知道他们进入到生死门后就立刻返回。等到太阳落山，遗珠再次出现追杀明日菜，还有心听到了枪声，赶来及时救下了他。这时神明之船到了悬崖，心告诉明日菜神明之船的出现预示着有生命在消失，于是他们决定前往神渊去营救老师。但没想到老师却向神明之船许愿，希望让妻子回生。神明之船给出的条件是需要一个人的躯体。好巧不巧，明日菜就在这个时候出现。为了能够见到妻子，老师将明日菜供奉出去，甚至牺牲了自己的右眼，而明日菜的模样竟然真的开始变化成了妻子的模样。可看到这一幕的心却突然发狂，心觉得最重要的是活着的人，而不是执着于已经死去的人，于是就疯狂破坏象征老师妻子的水晶。明日菜在梦里听到心的召唤，就给水道别。在心破坏掉水晶的那时，老师的妻子忠告老师要去寻找幸福，说完就化为乌有，变回了原来的明日菜。看到妻子依旧没有回来后，老师决定陪伴妻子一同离去。可心和明日菜却安慰老师，活着丧失，生存下去，这大概是对人的诅咒，不过也是一种祝福。片名追逐繁星的孩子。这部电影的主题是想告诉人们，怀着失去的东西往前走。可是如果没有看到结尾的人会发现，这个主题并不是此影片的观赏点。新海诚在创作完这部动画后，很明显明白了自己的不足，所以在下一部动画的《炎夜之庭》中，他将主题和细节构造得更加完美，以至于不会显得拖沓和不知所以然。加上即便这部影片有很多是致敬吉卜力的行为，不过这并不妨碍追逐繁星的孩子是一部成功的作品。因为里面的明日菜和现实中的许多人产生共鸣。不过被很多人吐槽的是明日菜那一句，原来我就是寂寞啊。紧接着两小时的电影中，其实一直没有人能够分清主角是谁。不过在我的视角看来，如果最初所说的主题合适，那我感觉应该就是老师来做主角比较好。不知道视频前的少年少女们，你们是怎么看的呢？还请你说我听。我是少年，如果喜欢我的解说请点个关注，那咱们下期再见，拜拜。